救主的訓示，又承受他的教導，才敢說我們的天父，願你的名受獻揚，願你的國來臨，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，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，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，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，但救我們免於兇惡。上主，我們期待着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穌的來臨，求你從一切災禍中拯救我們，因賜我們平安，使我們仰賴你的恩慈，永久脫免罪惡，並在一切困擾中獲得安全。天下萬國普世權威，一切榮耀永歸於你。